7多、8多、9多，哇塞，有9多啊！想要集中精得好，必须跟着我跑跑啊！好了，那尽快乐了。得了，等我刚通掉了，去掉了。低级换季，开始。喂，我老远看到还以为是什么东西哦，那倒果然是鸡枞啊！啊，正宗的爆米花！哦，阿妈。我爸说这里是吃大鸡枞的地方呢，今天变小去了。哎，哇，来了，我就来了，报完了。对，刚好。哎，看到什么了？阿嬷，这个死老鼠。哎呀，要是吃不完了几只了，请着满门老小，亲戚戚都拿掉了。看，来，开挖，这里还有多小的。哎呀！漂不漂亮？喂，2多，多了个，都吃多少剩多少。这里是个根子，晚上吃的话都会痛掉。是啊。来了，来多了，好，来哦，来了不错啊，小长腿，顶到位置，小根呀，不错了，拿着顶吃吧。稳住稳一点吧，哎呀，这么长啊！不要掉了！吃了！喂，没有看到没有？什么东西？啪了，一啪烂！毛毛，什么运气啊！看你们说的鸡枞一窝的那种，来了。手上有几多？毛，又是毛想了一天。哎呀，1多、2多、3多、4多、5多、6多、7多、8多、9多，哇塞，有9多啊！哎呀，阿妈，稳掉，阿妈。是的。昨天都还没吃，今天就吃了。哎呀，没过瘾啊这种。没好了。这种鸡枞就这样子啊，它不会像那种大鸡枞一样，它不拿得出来，是吧？好。这我是。看。
一堆呀，一小堆，好啊！哟，小猪好嘛，嘎嘎啦！哎呀！我今天早上运气相当的棒早嘛，好，准备回家了。过来就看到嘛，他好像快来，你叫我啊！多少个？哦，抱不动。哎呀！今天的生活啊，棒啦！哈哈。不过今天我们集中不满了，都是杂油货。